内疫苗第二剂、第三剂已经全面开放，可以自选混打或是继续接种同厂牌，但有一个族群恐怕在一年内要打五剂疫苗。国产莉亚疫苗没有通过国内 EUA 紧急授权，后续启动第三剂延伸试验。不过有受试者反映，自己上个月中旬才打完莉亚第三剂，中央却在12月宣布元旦起26类场所和4类人员要打满两剂。他自己是第一类医师人员，丈夫是第7类卖场物流人员，都参加了莉亚试验，要赶在年底前打五剂疫苗根本不可能。若要符合新制，间隔最短28天，在12月赶着混打第四剂，第五剂也一定过了明年元旦才能打，加上完整接种需求，自费快筛还可能得做2到3次，开销都要自己承担。试了这三剂的联雅或这个两三剂的高端啊，再加上后面的一些那个 BNT 或莫德纳的这些混打的数据，而不是说只有单纯哦那个高端或联雅的数据，这是相对比较可惜的。唯一比较可以做的就是把间隔拉久一点点再打，这个理论上会安全一点啊，可是。那久一点点就碰到疫情会来，而且碰到政府的一些新的规定会出来，所以如果在这两个当中，妥协，这个需要公权力了。专家认为间隔28天就混打第四剂目前没有研究根据，建议拉长间隔再打，而莉亚也应该提供目前受试者打完三剂后的抗体数值，研判间隔多久再接种。指挥中心也回应已经在研议解决方案，近期就会公布。三星五三新闻，谢谢台报导。